谢谢大家，可以了，好了吗？没有分享直播间的啊，可以分享一下我们的直播间，有一点小小卡可以换一下我们的蓝光，换一下我们的超清模式。如果说啊看着不够清晰，可以超清换成蓝光。如果说实在不清晰的话，就可以来到我们的现场，就可以来到现场看我，一点都不卡啊。来，接下来还是一首好听的歌要送给大家，来，下一首歌准备喽，可以了是不是？哦，我看好多兄弟们续费的会员，谢谢大家。想听什么歌？
还有我们榜上的主播，大家没有点关注的可以把我们的榜上的主播的关注点一点。我们的小茶戏在我们的榜四，我们的小橙在我们的榜九的位置，大家可以点开人气那个地方就可以滑到啊。谢谢大家，谢谢我们的佛小送来的 disco， 感谢大家送来的人气票。哦，姐，今天我看到咱们直播间里面啊有这么多的哥哥姐姐们送来礼物，现场咱们还有这么多的掌声，但我感觉好像还缺点啥。缺什么？你像我们站在台上，我觉得应该是需要的是掌声和鲜花。掌声现在有了，花没到位呢。那你是什么意思？让人家现在买束鲜花送给我？不用，现场的观众朋友们都不用破费。我们企鹅团今天来了两位代表，想现场在舞台上给姐您献上一束鲜花，来吧，有请他们。哎呦，这是他们给我准备的吗？对，没错，特意给姐准备的啊。来，谢谢。哎呦，这好像有点沉啊，这是多少朵啊？还有啊，来嘛，就一起来嘛，把卡片拿过来，然后咱们看一下哈。我的天呀，哇，这个也是我们一个粉丝群里面的哈。粉丝群里的。对对对，然后有很多都是没来现场的。哦、啊，没有来现场，完了之后就是大家给我一起骑的花、是吗？这束花是一个女粉丝托我们给你送的。你往后推，你越往后推，我就往后推来。谢谢谢谢。啊，我拿，咱先放在一边好不好？你要合张影吗？还是怎么着？对，那个今天要求我必须合个影，昨天来了没？来吧，站好，来，咱们数学老师就位。来，往前来，来，来，这边记得截图啊。OK， 可以了吗？好的，有请下一位。我还有啊，这个是女粉丝，这是一位女粉丝送的是吧？希望菲儿姐姐永远开心，没有烦恼。哇、哦，这个是我们的小发财送的是吗？哇、哦，谢谢宝贝，谢谢。我的天哪，这是一看女孩子啊，准备的都是吃的，晚上不用吃饭了，就吃它就行了。他说你肯定喜欢。喜欢，我都喜欢。对。好，哦呀，谢谢，来，来吧，咱们照张相。这个粉丝很远的，他在内蒙古。我那么远，内蒙古、对，辛苦了，谢谢。好，我接一下，哎，谢谢，哎呦，谢谢大家好。还有啊，哎呦，谢谢，这个是谁送的呀？我送的。哎，哇，谢谢我刀，谢谢。姐啊，这里边有一张贺卡呀，我觉得应该在这儿给大家念一下啊。好，这个呢是咱们也是一位老熟人了哈，先不说是谁，是有这样一段话，说让阳光为你开路，迎接灿烂的明天，让青山给你护航，走向成功的彼岸，让花香与你作伴。这个人是谁啊，姐？千金哥。哇哦，千金哥也送来了鲜花，这束花是千金哥送的，是不是？谢谢。那这张贺卡呢？OK， 这上面写的是深情不及久伴，厚爱无需多言，时间会告诉我们，简单的喜欢最长远，平凡的陪伴最心安。来自天南地北的小企鹅，祝丫头在直播的道路上一路长虹，愿你在以后的日子里开心快乐每一天。谢谢大家，这直直播给我整感动了一会儿不哭啊。辛苦了，谢谢大家。这样我们来首歌送给我们直播间以及现场的朋友们好不好？我缓一缓啊，但是我真的很感动啊。有请我们的叉叉，还有我们的刀妹儿，以及我们的来小陈儿，麦克风，你没有麦克风吗？这吧，你的麦克风给你啊，好不好？来一首歌送给大家，来，我们有掌声啊，来叉叉。心脏里不愿。
注定没了奢求的资格。多少深夜独自难过，反复重播着这首歌。唱首歌了，现在马上有10000000的点赞了，再次感谢大家的赞赞，辛苦了！现场的观众朋友们，如果说还不认识我的话，可以搜索一下抖音飞儿，就可以进到我们现在的直播间了。上方宝贵观众没点赞，点播关注好不好？谢谢大家送来的热气球，来，接下来的一首歌，来准备喽。
谢谢，谢谢我们的阿溜送来的气球，感谢大家送来的纸鹤还有人气票。这样接下来看我们自己唱歌，我这样我有请一下我们黄总公司的三位美女主播好不好，来，有没有掌声家人们，谢谢我独狼哥，谢谢所有的兄弟妹们。来，这样借我这个自我介绍一下好不好，应该咱俩见面不是很多次哦。对对对，我今天第一次终于见到本人了，家人们谁懂吗？这样舞台交给三位美女好不好，来你用我的麦克风。好的好的，谢谢，我是上官蓉儿，感谢所有的家人们第一次来到企鹅家呀，真的很荣幸很荣幸，谢谢大家，谢谢你们。Hello， 大家好，我是上官佳玉，然后很高兴来到菲儿姐的直播间，真的是太热情了，家人们。喜欢的不要忘记了给我们的三个美女主播点点关注，这个就不用介绍了，但是我还要介绍一下，来，宝贝。大家好，我叫欧阳美美。哎呀，听说话就是有力度，跳舞更有力。来，掌声欢迎我们的三位美女主播，送上一首歌舞。啊，麦克风。我再也不要做舔狗了，我们好聚好散吧。我能走就是交不起而已，也能后退一步就放弃，感情若隔着一个心的距离，跨越不了就别浪费努力，陪着感情做个分析，维持现状不会有结局，一路为你撑伞破却淋雨，你说应当是你的逻辑，为着感情我已尽全力，你却不听我万分之一，继续经营只会一败涂地，其实角色是我的专辑，能走就是就不去爱你，也能后退一步就放弃，任何关系需要双方去维系，靠一方根本无法继续，我能走就是就不去爱你，也能后退一步就放弃，感情若隔着一颗心的距离，跨越不了就别浪费鼓励，喜欢就再高，为这感情做了个圈定，你却不敌我万分之一，继续经营只会一败涂地，其实只说是我的专辑，来佳玉，我能走就是就不去爱你，也能后退一步就放弃，任何关系需要双方去维系，靠一方根本无法继续，来蓉儿，我能走就是就不去爱你，也能后退一步就放弃，嘿嘿嘿，感情若隔绝一个心的距离，跨越不了就别浪费鼓励，来有请我们的佳玉，我能走就是就不去爱你，也能后退一步就放弃，任何关系需要双方去维系，靠一方根本无法继续，我能走就是就不去爱你，也能后退一步就放弃，感情若隔着一颗心的距离，跨越不了就别浪费鼓励，跨越不了就别浪费鼓励，好热情啊，哇好飒哟，能不能欢呼声再来一点，送给我们三个美女好不好，
哇，现场的朋友真的好热情啊，天哪，然后还有菲儿家的家人们真的很热情。谢谢我杰哥，谢谢三宝哥，没有点关注的给我们的三位美女点点关注，重新再介绍一下自己好不好？直播间的朋友们还有现场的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我是上官佳玉，很开心能在菲儿的直播间能给大家唱歌，真的是我的荣幸。来，我们的妹妹。大家好，我叫欧阳美美，今天很高兴能来到菲儿姐的直播间，非常的开心，非常的荣幸啊，因为我好兴奋呐、啊，怎么办，我都不知道说什么了。太客气了，谢谢我们的青川送来的抖音号，给我们的青川点点关注。哦，来，这个。这个美女来，现场所有的朋友们，还有包括我们直播间所有的家人们，大家晚上好，我是上官蓉儿，非常开心啊！在今天我一直有关注菲姐啊，今天终于来到现场，看到菲姐的真人了，真的超级漂亮，真的太漂亮了，太漂亮了！特别有女人味。感谢所有的家人们，谢谢大家。没有点关注的，给我们的三个美女点点关注。来，这样接下来我也要送首歌，来，我们三位美女休息一下，休息一下啊！其实我觉得他们的名字都非常有特点啊，很酷。我也要改个名，不行？哎，别，我觉得我也可以，我先改吧，姐，行不行？你要改个什么名？我复姓麻袋，名字加行，这名行不行？连起来怎么读？麻袋加行。啊，这赶紧，他这个名的这个都是复姓嘛，我也改一下。也挺好啊。哎，也挺好是吗？来吧。闲话少说，来首歌送给现场的还有直播间的每位家人们。好嘞，谢谢。来了，准备一首歌，大家有没有听过？有听过这首歌吗？那都可以往前来了，我看在后边跟我摇手。
谢谢，感谢我姑姑叔送来的当代歌王，谢谢天哥、一方哥，谢谢我们的猴子哥，谢谢我们的冬雪，还有三宝哥，谢谢大家送来的每一份礼物。姐，我又来了，你又来了，不是不是别的事儿啊，你一来指定是有事儿，肯定是有事儿啊，这花接不过来了，又有两位粉丝朋友送花来了，我看到了，来吧，快，咱们有请两位哥哥啊。花笑里的人好听吗？还想听什么歌？大家可以跟我讲。哇，谢谢，哎呦，我今天我啊。我的天呀，辛苦了两位哥哥啊，谢谢谢谢，哎呦我的天，我帮你抱下去吧，行，记得一定要给我拿回家啊，我一个人都给你捧回去。好的，我好像第一次说了这么多的话，谢谢大家，谢谢，哎，谢谢直播间的每位家人们，谢谢我们现场的家人们，谁吹哨我听着，谁，我耳朵还挺好使啊，谢谢大家，来，好歌不断，我们继续唱歌啦。来，我的麦克风递一下，谢谢表哥 ，Hello， 晚上好，谢谢我姑叔，我们的小企鹅有点优秀啊，今天，谢谢表哥送来的日出相伴，谢谢一二三哥。我们都不再是从前。
看现场的观众朋友们应该是喜欢听这首歌。家人们喜欢听什么歌可以打在我们的屏幕上边，谢谢。这样，谢流行的歌听得差不多，我想唱一首什么呢？唱一首节奏欢快一点但好听一点的歌送给大家。有没有听过《听心》这首歌？听过是不是？那我们就来一段了，送给我们直播间以及现场的观众朋友们。来，有请我们的小二。哎，我介绍一下，给大家，他的名字叫齐小二，腿赶我命长了。又说那话。昨天这首歌给大家唱一半，就中途出现了点小插曲，今天给大家唱完啊。好嘞，跟着你。好，想听袁伟斌。99.5已经刚唱过了，听起好听是不是？还想听我自己的歌，欢迎师傅回家。闭上眼，我想看见你，屏住了所有的呼吸。我怕你走错了轨迹，错了心跳的表情。在梦里总有个秘密，总是让我挥之不去，忍不住探索了心底，为何你摸索了离去。就算我说我爱你，就算我说我想你，你也不能听到我的心，依然停留在这孤寂里。我想再靠近一点，我想再一会儿他们要冲我套麻袋了吧？不会的，不会的。喜欢点歌、喜欢听歌的朋友们可以往前走一走。哇，谢谢师傅送来的嘉年华！人气票还有10分钟，大家把免费的人气值可以甩一甩喽。闭上眼，我想看见你。挥之不去，忍不住探索了心底，为何你摸索了离去。就算我说我爱你，就算我说我想你，你也不能听到我的心，依然停留在这孤寂里。我想再靠近一点，我想再走近一点，让你能够听到我的心，什么时候也能把我想起。姐姐，你录了多久了呀？累不累呀？我看你手一直举着录啊。谢谢。有没有什么想听的歌？姐姐一会儿可以告诉我啊。好。哎呀，我来了。我你一来我就知道唱什么歌了。唱什么歌？咱俩配合最好的那首歌《不甘》，是不是？对，其实我早就听到了。谢谢我姑姑叔，再次感谢师傅送来的嘉年华，欢迎所有的兄弟们回家，晚上好。这边啊，没有转发直播间的可以转发一下直播间，上分宝贵关注没点的可以宝贵的关注点一波吗？谢谢我们的双击屏幕点点赞，现在1200万的点赞，我们能不能抽奖1300万一首歌，好不好？同时把这首歌送给直播间以及现场的观众朋友们。
来晚风下头，敢与寂寞交手，那蠢蠢欲动却不曾愈合的伤口，来回试探思念的痛。我为你斟上千万千把红尘的酒，可敢笑说一口思念不坚强，那迟迟不敢闭上看起泪的阴谋，到底多少爱恨情仇。其实每个主播他都是一场直播将近两场直播，来介绍一下自己，很多人也不认识。我叫菲儿啊，我先介绍完了啊。现场的观众朋友们以及直播间里的每位家人们，大家晚上好。自我介绍一下，我的名字呢叫做刀妹，是七彩传媒菲儿姐旗下的一名主播，那我也是一名新主播。每天直播时间呢是上午11:58，然后也是。很高兴也很荣幸吧，能够这个跟着我姐来到我们这个新西里的大舞台上，在户外给大家唱歌，又是一种新的体验，不一样的感觉，是不是？对，是的，是的。但是真的来到户外之后，觉得户外比室内有意思多了，户外人特别的可爱，也特别的热情，越跳越唱越有劲儿。是的，是的，是的。谢谢大家，没有甩人气票的，我们还有3分钟的时间，大家可以把人气票甩一甩。没有关注刀妹的，关注一下我们的刀妹。谢谢。好，可以休息一天。其实还好吧，我就直播现在时间稍微短一点就好，嗓子就每天都是很哑的状态。谢谢我叔，谢谢我们的
百事如意，谢谢大家。我看好多送小心心的，可不可以换成人气票，帮我打打人气票，家人们，谢谢大家，打打人气票助助威好不好？没有占榜的家人们可以来一张占一占榜，谢谢。一会儿唱难舍的情缘呀，今天这嗓子够呛，等几天再给大家唱好不好？这样我休息一首歌的时间，有请我们下一个歌手好不好？来，嘉豪。Hello 姐。嗯，接下来时间啊，这个姐你该休息一下是不是？啊，那你要准备唱一首什么歌吗？我想给现场的所有的观众朋友们以及咱们直播间里的每一位哥哥姐姐们想唱一首《天下有情人》。哇，那搭档呢？啊，我自己唱不了，这个还得刀妹刚下去，还得上来。来了，好，那直播间还有这舞台呢，就交给我们刀妹还有嘉航。来，现场的欢呼声有没有？这首老歌送给大家，送给直播间的每位家人们，谢谢。迷迷糊糊天地初开的时候，那已经盛放的玫瑰，爱是踏破红尘望春秋，谁知因为爱过的人不说后悔。爱是一生一世一次一次的轮回，不管在东南和西北。爱是一段一段一次一次的是非，找有情人再不能够说再会。爱怎么做怎么错，怎么看怎么难，怎么叫人死生相随。爱是一种不能说只能尝的滋味，试过以后已不醉不归。等到红颜憔悴，他却依然如此完美。等到什么时候我们才能够体会。爱是一朵六月天飘下来的雪花，还没绽放已经枯萎。爱是一滴擦不干烧不完的眼泪，还没凝固已经成灰。等到青丝吐尽，它才出现那一回。等到红尘残碎，它才让人双宿双飞。爱是迷迷糊糊天地初开的时候，那已经绽放的玫瑰。爱是踏破红尘望春秋，谁知因为爱过的人不说后悔。爱是一生一世一次一次的滋味，不管在东南和西北。爱是一段一段一次一次的是非，要有情人再不能够说再会。双手举过头顶一起拍那首可以吗？来选手的票啊。爱是一朵六月天飘下来的雪花，还没结果已经枯萎。爱是一滴擦不干说不完的眼泪，烧过之后已经成灰。等到青丝吐尽，它才书写那一回。等到红尘残碎，它才让人双宿双飞。有谁懂得各种滋味？爱是迷迷糊糊天地初开的时候，那已经盛放的玫瑰。爱是踏破红尘望春秋，谁知因为爱过的人不说后悔。爱是一生一世一次一次的轮回，不管在东南和西北。爱是一段一段一次一次的是非，找有情人再不能够说再会。爱是迷迷糊糊天地初开的时候，那已经盛放的玫瑰。爱是踏破红尘望春秋，谁知因为爱过的人不说后悔。爱是一生一世一次一次的轮回，不管在东南和西北。爱是一段一段一次一次的是非，找有情人再不能够。感谢伯荣哥。
感谢芙蓉哥送来的嘉年华，感谢现场每位观众朋友热情的掌声，谢谢谢谢，感谢芙蓉哥送来的嘉年华。喜欢我们嘉行的，给我们的嘉行点点关注；喜欢我们刀妹的，给我们的刀妹点点关注。谢谢师傅送来的等一号，谢谢芙蓉哥送来的嘉年华。感谢大家送来的每一张的人气票，还有好多兄弟送来的520，今天也没有来得及感谢每一位兄弟姐妹们，谢谢大家。还有一张一两张，还有百张千张的兄弟姐妹们送来的人气票，谢谢大家。兄弟帮忙感谢一下我们的博荣哥哥，还有我们的锦毛鼠大师傅，好不好？这样接下来一首歌送给我们家人们，好不好？就是王炸咱俩合作最经典的歌曲，不知道现场的朋友们有没有听过这首歌。现场的朋友先不说歌名，现场的朋友没有怎么听过。 好，我们来一首，一猜就能猜到是吗？他知道，你看这是老铁，老铁什么歌？哦，对对对，非常喜欢你，你自我介绍一下好不好？嗯，大家好，我是飞飞儿姐旗下的一名主播，我叫小叉戏，希望大家可以多多认识我，多多那个关注我，谢谢。叉戏在我们的榜五的位置，大家没有关注的话，可以关注一下榜五的小叉戏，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好，让我们的叉休息一下，谢谢，感谢我们音箱哥哥，谢谢师傅送来的黑金抖音一号，我又来了，姐。我一来就有事儿，姐。还有啥事儿？今天有一位粉丝特地从上海来看我来了。啊？你知道在哪儿吗，姐？哪？就在楼上站着看着没那个？
你看、啊、他都信了，他都往上看呢。哎呀，我都信了，你好坏呀、啊、你。跟大家开个玩笑、哎、主要是上来呀、啊、我看他们都陪姐唱歌了，我也想陪姐唱首歌。什么歌？唱一首，姐咱俩唱一首这条街行吗？哎呀这个行啊，平时、你看他激动的。你看是不是，你说从上海来那个。想听这条街吗？有听过这首歌吗？很经典的一首歌。可以啊，行，那咱俩来一小段好不 好，来送给直播间的还有现场的观众朋友们，谢谢我们的小姐姐雨儿送来的花火，谢谢我们的黄大主，如果有小心心的兄弟们帮我们站着房好不好，谢谢大家，弄个花花草草来个小心心，就我们在下方没有点关注的给我们上方的菲尔点点关注，谢谢大家。好久没有走过这条街，好多人，因为我不敢触摸思念，对你我有太多的亏欠，只是没有勇气说抱歉，不曾想到就在这一天，你我重逢还在这条街，不敢看你忧郁的双眼，再多的感慨都化成了无言。有多少花开花谢已经远去，依然想你当初的笑容，你给我留下了无尽的缠绵，只藏在我心间，如今已时过境迁，沧海桑田，你已不是当初的少年，贝尔，看这条街，还记得当年那个烧烤摊吗？那时候我没有钱，给你买了一串羊肉串，你把签子摞的直冒火星子呀。好久没有走过这条街，因为我不敢触摸思念，对你我有太多的亏欠，只是没有机会说抱歉，曾想到就在这一天，你我重逢又在这条街，不敢看你忧郁的双眼，太多的感慨都化成无言。有多少花开花谢已经远去，依然想你当初的笑容，你给我留下无尽的缠绵，珍藏在我心间，如今已时过境迁，沧海桑田，你也不是当初的少年，我永远怀念陪我走过的每一天。花开花谢已经远去，依然想你当初的笑容，缠绵珍藏在我心间，如今已时过境迁，沧海桑田，你已不是当初的少年，我永远怀念怀念陪我的每一天。唱了两遍怀念，其实我唱错词儿的，直播间人不知道，我估计现场的人能看到我的歌词。没事，大家都没看到，对不对？你是大忽悠啊，都能看见。谢谢，感谢我们的，还有谢谢我们的天心，也谢谢我们的红尘旧木哥送来的花火，感谢大家送来的星星。谢谢，听着我嗓子是不是有点哑了？能听出来吗？有点是不是？我唱别太高的歌应该没有问题。来，有请我们的婵婵还有胖胖、沈凌登场！哇，谢谢帅妹哥哥送来的星际玫瑰，来了！我这衣服都已经沾身上了，我感觉。我已经还得跳啊！跳啊！这个歌得跳啊！对，得跳。黑桃 A 了啊！来了，黑桃 A 来，最经典的，那个时候唱的还是挺不一样的感觉。别唱，我们俩人跳来。One, two, three, four. Hey, hey.
再来一杯 吧。谢谢，感谢大家送来的每一份礼物，谢谢。会有点卡吗？我看直播间有几个说卡的，如果卡的话，蓝光可以换成我们的高清模式，就不会太卡了。如果说想要清晰度网络好的家人们，可以换成蓝光模式，看着是非常清楚的啊！谢谢大家送来的每份礼物，还有点赞。我们现在是哇，1500万点赞，马上冲线1600万的点赞了。如果现场的朋友还不认识我的话，可以下载抖音搜索一下菲儿，就是我们现在舞台的直播间了。还有一定要搜索到，一定留上一个宝贵的关注。来，接下来的时间有请我们的嘉航，哎，还有青春，来，有请两位。这嘉航太抢手了，怎么？大家好，什么情况？这我跟青春老师咱们合作一个歌吧。老师，那叫啥？叫姐姐？叫妹妹？叫妹妹？叫小姐姐？叫小姐姐啊？叫小姐姐？小姐姐。好的，小哥哥。这样，舞台留给两位，我先下去喝口水。来，掌声有没有？谢谢。还有直播间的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我叫慕容晴春，很高兴能够跟嘉航哥一起合作啊。来吧，靖哥哥。蓉儿，你看那有只雕。妹妹，带哥哥把雕给你射下来。我去买个烧烤架。多放点辣椒面。你看你都饿瘦了你。来吧，这回咱补回来，咱吃雕。两个烧烤架。妥了。往往是心机，心里波澜意，抛开世事断愁意，相伴到天边，坐秋冷风吹，沙漠苍天苍苍，那行书相恋，这啲某人生已慢慢，笑傲天某缠绵，天之外痴痴流水，真不断你话乱，心坚不坚也在心间，恩义两难断。蓉儿，你慢点，哥腿脚不好。那你站着吧。哎，好嘞。现场的朋友喜欢听这首歌的一起挥挥手。草冷风吹，天苍苍，那陪谁相遇，写的某人生已茫茫，含雪两缠绵，天之外痴痴流水，怎不断你还乱，心坚不坚也在心间，恩义两难断。心坚不坚也在心间，恩义两难断。蓉儿，走，咱去烤烧烤去。好嘞，多放辣椒面。这你忘了，你还送我串串串串串呢，完了你就领人家跑了，是不是？是啊，那是。喜欢嘉航的给我们嘉航点点关注，喜欢我们的青春的给我们的青春点点关注。谢谢菲儿姐，谢谢嘉航哥，谢谢。接下来的时间我要唱一首我自己的歌，猜一猜是什么歌？哎呦哇，这么多掌声吗？谢谢小粉丝送来的浪漫恋人，谢谢我们的亮哥送来的星星，还有我们的飞扬哥以及陆阳哥，还有八月哥，谢谢大家。我自己的一首歌，在济南头送给大家，不受欢迎啊，送给大家好不好？爱上
都学会了吗？大家，其实我还有自己很多好听的歌曲都没有唱到，这样如果没唱到我自己的歌曲，明天我还会继续安排我的自己的歌曲，还有一首歌我要马上发行的一首新歌，过一阵可能会发。谢谢漫步哥，谢谢穿越者哥，谢谢。我要唱一首我自己最喜欢的一首歌送给直播间的美文仙儿们以及现场的朋友们，这首歌大家都听过，但是在这里好像应该是第一次唱啊。来，我们的音乐，轻轻地吹，雨
是怎么翻过来的？你怎么突然就进来了？手脚挺灵活。你就别翻过去了，危险！你就站这里吧，别来回翻了。哎呀，我的天哪！应该给个特写。他是可以钻过来啊，练夹子，缩骨功，练夹子，练夹子，对对对，真可以啊，厉害啊！刚一上不去了嘛，有点上不去了，有点嗓子有点哑。来吧，我想唱一首《小骆驼》送给大家。这样，不管我自己一个人唱，我退出一步吧。来，闭上，我走到哪儿让谁唱到哪儿，好不好？今天就当考试了，我也休息一下，好不好？我走到哪儿就让谁啊。一会儿把歌词关掉啊，谁也不许看，别谁也不许看，等我唱的时候记得偷摸给我打开啊。来了一首《来跳舞》送给大家。送你雪白的云朵，送你璀璨的星河，送你暖暖对着风，送你红红的花朵，送你不败的花朵，送你万顷的山河，我送问你的一颗心，你什么时候送给我？骑上我的小骆驼，带你去看日不落，骑上我的战儿马，带你去看那土落，啦啦啦啦，飞儿好美，飞儿我的偶像。哦啦啦哦啦啦，那个大哥跳得真欢呀，啦啦啦啦啦啦，那个大哥跳得真欢呀，哦啦啦哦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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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骑上我的小小小小小小小，世上的人这么多，恰好是你恰恰，清风明月恰恰，送人去马恰恰，世上的人这么多，恰好是你恰恰。我属于玩赖吗？我属于作弊啊？没有，他们看不见，没关系的。他们能看见，现场能看见的。啊，歌词也跟我拉走啊。这个从哪唱我都忘记了。你怎么不按套路出牌？第一句啥？送你雪白的云朵，送你红红的眼眶的花朵，送你暖暖的春风。一起来，抬起来，哟哟哦！掌声！你给我再跑偏路啊！我还记得住的我。骑上我的小骆驼，带你去看日不落。披上我的战儿马，背你寻找我部落。弹起我的小乐器，为你唱首小情歌。让我醉的不是酒，那只是杯的小酒窝。呜啦啦呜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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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呜啦啦呜啦啦。流水切切，世上雪莲切切，世上的人这么多，恰好是你切切。高山流水切。重复了，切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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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谁唱错的最多？我问一下，谁？他是不是？来来来来来来，你唱错的最多，罚你一首歌怎么样？你为什么这么经典的歌你记不住呢？到我那的时候，我感觉都老难了。都一样的，我特意给你欧拉拉，我切切切。但是我重复我差姐的都能被发现。啊，对啊，那你重复了，指定上一遍唱完了，你又唱了一遍，指定是不一样的。这样，小程，咱俩来一首歌，来一首经典慢歌，好不好？可以。叫这首歌的名字叫《如果如果是如果》。好的。他唱的非常好听，非常跳跃的一首歌。谢谢。
长，你来第一句，我嗓子已经哑了，我可能给你接一两句。好的。我们的手摇起来好不好？哥哥是不是？感谢曹哥送来的抖音一号，没有给我们成顶关注的家人们，给我们的小程在我们的榜八的位置点点关注。谢谢大家辛苦啦！谢谢大家。哇，其实时间过得好快呀，今天可能又到九点半了，我们不可以太晚。今天呢，我们就要到这里要跟大家说再见了，也再次谢谢师傅，还有我们的博荣哥，还有我们的小企鹅，以及星海哥，还有我们的叉叉，在榜五的位置，大家可以点点关注。也谢谢我们的逍遥哥，还有我们的力量哥、小程，还有安静哥，以及距离，还有我们的曹哥，还有最爱美飞以及三宝哥和小哥，谢谢，谢谢大家。这样，来，有请我们所有的主播上台好不好？来，我看真的，我一说再见的时候，人就匆匆的就走了。再见，我还没跟你们再见呢，好不好？来，再见，明天有时间可以再来看我。走的可不可以转个身，我再跟大家打招呼。辛苦大家了，晚上拜拜。你是不是我的？辛苦了。你像天外来物一样就绝不到，谢谢大家微微的停留，感谢直播间的每位兄弟姐妹们，谢谢现场的每位兄弟姐妹们，还有好朋友们、小伙伴们。站了两个多小时，没有一个多小时，可能比我还要早。谢谢家人们，直播间的兄弟姐妹们。